来吧，用这个柴网我们来刷鱼。这柴网好久没刷了，漂亮，漂亮，晒得漂亮，非常漂亮。还没成体呢就收网，是不是又给拉上来了？等会这网撒了一累啊。你钓到了吗？钓鱼啊？不能钓到鱼了，鱼了就是它的。哦，你钓不到是鱼的走运了，不是你运气不好。收网的时候不要它扭了。不是这个网，现在还没到退潮是吧？还没退啊？刚这是平潮，平潮马上就退了，退了往下就可能还好撒一点。走了到底下丢了它一转圈。鲨鱼吗？没有大了，先让它渗过来。留着吧。没有。